睁眼了，你不是不睁吗？你不是倔吗？你不是小君主，你不了不起吗？你闭上啊，你别睁开呀。哎呀，睁都睁开了，来吧，我就让你看看你脸上的这两只小乌龟。是祖传秘制的专治民歌的暗疮、法令纹、黑眼圈，去除覆盖各种小乌龟。来喽，生机灵膏来啦！是了，我告诉你啊，这个祖传秘方的生机灵膏抹完了以后，在我这儿呢美美的睡一觉，第二天早上起来，你就会发现那两只小乌龟没了，全没了，放心吧。
说真是，我都给忘了。哎，还绑着呢，一点都不懂得怜香惜玉，是不是？对，来，哥哥把脚也给你送一把。他们太不像话了，一堆大老爷们气。好哥哥，哎，你这一拳太带劲了，豪杰，你是豪杰。哎呀，我现在眼睛还冒金星呢。哎，不对呀，你等会儿吧。 你不是让人给点穴了吗？我这不还没给你血穴呢，你怎么就起来了？他们给我喝的是迷魂汤。嗨，手拿过来。行了，你自己玩吧，我回家了。走了。 小鬼子，小鬼子。
公主，参见公主！哎，又跑过了！皇上，皇上，我有个重要的事儿，天大的事儿，我跟您说，什么事儿？ 你们把门关上，出去吧。这，谢皇上，快说，什么事儿？当今的太后她怎么了？她不是您亲娘。就这事儿？啊，这是事儿吗？ 这事儿还不是事儿啊！我还以为什么事儿呢。坐。二儿，您真潇洒。当今的皇太后啊，是母后皇太后。我的生母是圣母皇太后，她老人家已经仙逝了。不是，您到底有几个娘？母后皇太后，是先帝的。 正宫皇后是我的嫡母，哦，大老婆。圣母皇太后虽然是我的生母，可却是先帝的嫔妃。老二，是我登基之后才被尊为皇太后的，这下明白了。 不是这事儿就已经好像就不太重要了，啊，就是这事儿就一半会儿，皇上您给我捋，我估计就我这脑子也捋不清楚了。但是这个不是重要的事儿，那什么才是重要的事儿啊？最重要的事儿是，当今的皇太后啊，她太后驾到，起来，儿臣给皇额娘请安。奴才拜见太后，起来吧，谢皇额娘。 皇额娘，您的手怎么了？啊，就是奴才打碎只碗，不碍事的。这帮狗奴才，真该好好整治整治才是。皇额娘，小桂子，小桂子，小桂子，刚才还在这儿呢。 这儿呢，你怎么去那儿了？不是，皇上，我怕，就是说太后要跟您撂点家常，回头我在这儿不太合适，也我也害人。我想着我说，要不然我就，先消失个一时半晌的，等你们聊完了，我再回来伺候皇上。小桂子。 小桂子，过来。小桂子，太后让你过来，你就过来。来，坐这儿说话。皇额娘让你坐，你就坐。坐这儿。谢太后赐座。 刚才跟皇帝聊什么呢？把这孩子吓成这样。我吩咐皇上点事儿。啊？
不是，皇上吩咐我点事儿。我身边要是有小桂子这样能干的人，那就好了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，小桂子？嗯，太感人了，太后那么瞧得起我。皇上娘，您若这么喜欢小桂子，儿臣就让小桂子侍奉您。怎么，你只愿服侍皇帝，不愿服侍本宫？太感人了，太后真是瞧得起奴才。既然皇上都发话了，柳燕，奴婢在，这就带小桂子下去吧。是。这边哎，小桂子，我不用去了是吗？当然要去。太后如此欣赏你，你就多待一段时间，好好侍奉她。还不快去？皇上，你保重。哎呦，哎。你笑什么？我一看你太后，我就高兴。死到临头了，还耍嘴皮子？嗯，是我是嘴欠。你是不是要到皇帝那儿去告我的状啊？啊，奴才不敢。不敢？我敢大的很的啊！啊大得很呢，你太后，你说咱们怎么处置这个死太监？你说呢？这个死太监的嘴巴太讨厌了，死人能让他说活了，活人能让他气死。惭愧了，我很惭愧。只有一个办法能够让他永远闭嘴。什么办法呀？玲玲姐姐，你的武功实在高强，来无影去无踪的，噌溜一下就上这儿来了，怪不得那鞋子上绣了一只可爱的飞翔的小燕子呢，你比它飞得还快。你不光武功高强，手工活干得还好。玲玲姐姐，你说话告诉我，你是不是偷摸背着太后学刺绣来着？嗯。你能杀我啊？你要是杀了我，我那个朋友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你还有朋友？嗯。谁呀？就昨天晚上你见过的那个，就那个鬼。哼！那人是谁？我就杀那个人，跟你长得很像，基本一模一样。你说什么？不说什么，太后自然知道。
是谁？太后。太后要是杀了我，这辈子就永远不知道他是谁了。知道些什么？我还是他，我还知道。我这个朋友，这几年之前就一直跟着你了，你干的所有事儿他都知道，而且你们朝夕相处，形影不离的。然后他这个世界上就跟你长得最像的就是他。非要是鬼油涮乌鸦呢？难道就不能给弟弟我涮点鸡、鸭什么的吃吗？我恨乌鸦，乌鸦太讨厌了，天天到树上逮我的小燕子。不过昨天我正好逮着一只。来，吃了。帮姐姐解解气儿。乖，张嘴。来，张嘴。张嘴！为公主请安。算账！我也想着，哎，
不如我们打个赌吧，如果你能做到我说的事情，我就出来，不然我就不出来。好啊，赌什么？你有没有听到鸟叫声啊？鸟叫？有没有看到鸟窝在哪？看到了，还有一个。看见了，哎，那你敢不敢去把那个鸟窝给捅了，然后把鸟窝里的鸟蛋一个不剩的全拿给皇上？如果你能做到，我马上就出来，你想怎么弄我就怎么弄我。你不敢？谁不敢？谁不敢？我敢。什么？你害怕他？哎呀，一个堂堂的公主，居然会害怕一个睡觉打呼噜的死肥婆！哎，真是让人笑话。谁不怕？我谁也不怕。你去。我去，我现在就去。去。我的蛋！我不行！哎呦！你给我让开！好，好，好，好！让你掏我的鸟窝？不是我，小柜子，小柜子！啊啊！小嘴活活给我烫肿了，烫死我了！哎，去你的！不管了，管不了那么许多了，是太监，我也不办了。什么清末堂香烛的，我也不干了。哼，拿着这几十万两的银子，踏踏实实的，我回我的扬州，哎，开个什么立夏宴、立秋宴、立冬宴，哼！贵公公，贵公公，
谁啊？贵公公，小的是康亲王府里的。这王爷说了，这许久不见公公啊，甚是挂念。这不，今日特地请来了戏班，邀请公公您呢前去王府里喝酒听戏呢。哎呀，哎呀，你是不知道，我最近呢这身体啊有点不舒服，今天我哪儿也不去了啊。贵公公，今日王爷特地吩咐了，说是让公公您呐务必赏脸光临，今日王府里可热闹了，什么掷骰子、赌牌酒，样样都有啊。那你容我缓缓，跟亲王哥哥说我缓缓再说啊。哎，贵公公，那奴才就告退了。现在很难说，不过我提醒你啊，妹妹，要害你的人有很多，记住了，别出声，别出门，万一有人逮着你，他们会扒过你的衣服，打了你的屁股，听到没？谁啊？谁啊？谁啊？我。你是谁呀？兄弟，连哥哥的声音都听不出来了。哥哥，嘴怎么了？啊？嘴？哦哦，烫的，烫的。啊，烫的。哎呀，哥哥，你刚才已经让下人招呼过了，何必还要亲自来一趟呢？我是怕下人说话不利索，弟弟，你体会不到哥哥对你的良苦用心啊！走吧。走啊！别动。到寒舍喝喝酒，听听戏，带这么多礼物干嘛呀？空着手哪好意思？哎呀，见外了是不是？快把礼物放回去。好的。不想让哥哥进去瞻仰瞻仰？今天就算了吧。你好像有点紧张啊。我？怎么？你看你，一直磨磨唧唧，吞吞吐吐，婆婆妈妈的，想着法儿的不想让我进来。莫非你这是金屋藏娇？
兰哥哥，你这话万万不能乱讲啊！你说的这事儿，这是杀头的重罪呀、啊！我的好哥哥，弟弟又何尝不行？把你请进我的屋里，我们一起喝喝茶，聊聊天，叙叙旧呢。只可惜啊，我这屋子里，它有股子味道，常人呢都无法忍受。我这不是怕倒了亲王哥哥的胃口吗？味道啊，不信你闻闻。怎么样，哥哥，好些了吧？哎，哥哥，你容我片刻，我要抓紧时间收拾下，洗把脸，顺便消消肿。把这个撂下，马上来找你。今天晚上我陪你喝花酒、掷骰子，我们一醉方休。好，好，好，那哥哥就到外头等着贤弟。好。哎，恭喜王世子无影兄长。世子来了，这么快？哎呦，有事，有事，世子，世子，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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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。哟哟哟哟哟，你看看，吓着了。怎么还大外呀、啊？这什么日子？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就是平西王世子无影兄，这位就是名扬九州、享誉海内、历尽鳌拜的少年英雄贵公公。是贵公公吗？你这嘴怎么？少年英雄贵公公这嘴啊，喝汤汤烫的。那在下可是仰慕的很呐。嗯，你损我啊？在下不敢，在下不敢。在下是说在云南之时便听到公公大名。嗯，每当父王谈起，都称颂皇上英明果断，却是圣明天子。这么说，那个老吴，你爹，我老爹不是你爹，也知道我？恐怕全天下无人不知永进鳌拜的少年英雄贵公公吧？你说什么？在下说。实在令人好生仰慕啊。哎，大爷，您您这冰真好使，一顿酒的功夫啊，天刚黑冰一敷。好啊，你要是早点来陪哥哥喝酒，这嘴早就好了。真是二大人，家父镇守南疆，边陲平静，一是托皇上洪福，二是仰仗各位大人在朝中的鼎力扶持，父王感激不尽，在下代父王敬各位大人一杯。哎呦何不尝尝我们从云南带来的好东西？好酒呗，好酒，好酒，那肯定是好酒了。哎呀，有口福了今天。呀，怎么还戴着帽子？这位仁兄啊，启禀公公，在下杨义之。这位是在下的家将，还是位名门之后呢？哟，怎么个名门法啊？公公可否听说过杨家将的故事？当然了，我从小到大就是听书长大的，这书里写的全都是他们家的英雄好汉呐，什么杨六郎、杨宗保、杨文广，他们正是在下的先祖啊。我敬先祖一杯。公公不敢啊。世子殿下借用一下，我敬咱家先人，干。
多谢公公。好酒啊！我这酒。这酒没问题啊。不是，没说是酒的问题啊，我也。可能是乌鸦的问题。乌鸦不是。这事儿说来话长了。我想先方便一下去。快带贵公去。哎。贵公哥。哎请。哦好。你们喝着没事啊。哎呀。哎呦我要了命了。哎呦。得嘞，哎，不是我这方便你也跟着进去啊？你回去伺候局吧，没事啊。生在万花丛，长在香烟中，满眼尽是姹紫嫣红。一朝入江湖，呼吁又还风，不辨是你风情万种。双眼秋波送你浓我眼浓，柔情蜜把你包拥。踏遍天涯路，停靠你怀中，漫漫人生最美是相逢。都说你是英雄，刀光剑影拼不出你的梦。富贵荣华一场空，何惧命运来捉弄。谁说你是英雄，繁华背后只有我最懂。天荒地老情最重，古道斜阳方影相从。生在万花丛，长在香烟中，满眼尽是姹紫嫣红。一朝入江湖，呼吁又还风，不辨是你风情万种。双眼秋波送你浓我眼浓，柔情蜜把你包拥。踏遍天涯路，停靠你怀中，漫漫人生最美是相逢。都说你是英雄，刀光剑影拼不出你的梦。富贵荣华一场空，何惧命运来捉弄。谁说你是英雄，繁华背后只有我最懂。天荒地老情最重，